起跑点就是要跟别人不一样。中国人的美国宝宝帮爸妈铺移民路，也创造出加州独有的美国人制造特区。LA 的月子中心大部分都集中在 Rowland Heights 这一区，而我旁边的这一片呢，是当地俗称的孕妇村。同一个时间，至少有300-400个孕妇住在里头。一整片2层公寓围着美国住宅少见的高墙，路口街边大肚婆来来往往。自个儿逛的，3-3两两结伴的，也有老公陪散步的。这神秘一区，过去被大陆男人们安置二奶和私生子，还曾被美国媒体称作“二奶 village”。他本来是租给外面的，他本来租屋率很差。请进来吧。专门出租的公寓，客厅开放式厨房，标准美式设计，拯救住房率。物业公司开大门欢迎月子中心当二房东。前6年以前大约是几十家、十几家，现在变得很多很多。大概多少呢？这个我不太方便讲，但是说很多这样。30多家月子中心搜刮掉600间房子，再租给准妈妈变待产房，要生的都来这里预备。中国孕妇集中营集体等卸货。不是鱼翅啊，不是鱼翅，还敢吃鱼翅？我被抓起来了。不是你在美国不能吃鱼翅的，3桌坐不开，坐不下了。对，有3桌啊？对啊。几个人吃啊？25个。25个孕妇，50张嘴，还只是一家小型月子中心的规模。多久产检一次啊？36周之后就1周1次。这个重本啊。对啊，送完的回来得快是吧？几个月不就回来了吗？小六多大？他刚出生多久啊？他今天第2周了。帮人制造美国宝宝是一门好生意，光是保姆、厨师、司机、打扫阿姨，至少就带来上千个工作机会，甚至让整个 Rowland Heights 社区经济起死回生。以前呢，这个幼稚园呢都不满额，现在呢里面呢都是一些大陆妈妈的大宝，他本来是在梦里面要倒店的，已经写说要他关门了。结果到最后呢，他重新在这边再租下店，再重新开幕。这间医院也是因为这个妈妈爆满啊，而且还涨价比人家白人医院有没有？还贵啊，因为没病床啊，你们华人一直来生啊，所以说没有办法。走进华人医师诊所，又是一大群孕妇。因为这是就是第一个是中国医生多一点，所以这个交通方便一点，语言上方便一点，吃东西方便一点，所以从这里开始，然后慢慢就往外扩散了。医师黄俊博是台南人，到美国留学后就落地生根，执业30年，是华人圈最红牌的医师。大概您的同行啦，就是其他的医师，大概有多少位啊？大概也不少啊，我想大概有十几个都有，20几个都有了。我们现在甚至呢，已经有白人医生啊，自己找上月子中心，然后跟我们说呢，他自己呢都已经备好了翻译。谁都想来分一杯羹，中国孕妇军撑起加州华人医师们的饭碗，拼经济的实力更胜过血拼团。大概大陆那边大概每个月有将近700-800个，对，一个月来到 LA 的有700-800个，对，所投注进去的花费，还有医疗、医生、医院、月子中心等等这样投入进去的，大概就在3亿6千万。推起来就是特别稳。我喜欢这种感觉。国内1万多，然后在这的话就便宜。她是小慧，湖南人，嫁到北京，夫家是望族，专门承包消防器材工程，就是个富太太。买了好几箱吧，然后每次去买的话，像买白菜一样的。好多人买白菜这样买啊？对。我们大概买的什么呢？买了包包啊、鞋。还有衣服，还有护肤品啊，买了好几万美金，所有的算起来可能是5万左右。纯购物3个月就花了150万台币，还不忘帮宝宝抢奶粉。1个礼拜就喝1罐了，所以量比较大。量比较大。所以带的比较多。那你买了多少啊？买了40罐，给他准备1年的粮食。这支护照
小宝的护照。对呀。最贵的还是这一本，小慧1个月花$9000入住最高档的月子中心，吃住就81万台币，加上生产费更破100万。环境问题啦，还有食品安全问题啦，就是现在国内好多都是有抗生素啊，而且孩子奶粉问题，在国内的奶粉真的就不敢用了，就不敢让小孩喝了。就是说他们赚的钱放在中国也不放心，能够呢借由机会移民，或是呢借由各种机会呢，能够把人跟钱送到国外去。整个政治的管理上面，他们可能会觉得他们来到美国，让他们更放心。内部的不安驱动中国富爸妈跨越太平洋找更安全的栖息地。中国孕妇军占领加州，源自2008年金融危机。美国政府放宽对中国观光签证，想借此拼经济。中国孕妈妈果然带着钱潮来。那这些人过来的话，如果说他没有缴税，他用各种的方法去取得社会福利，然后只想福利不缴税，我当然会很反感。但空降美国人也造成冲突，月子中心藏身在住宅区，引发居民抗议。你开放观光签，就等于他们人来旅游，人来旅游就会旅游，不小心生下小孩就很正常。矛盾难解，有市场就有供给。中国孕妇军养出的美国宝宝经济圈，终究是无法见光的灰色产业。